好，我是陈正医生，我是同上医院的妇产科专科。怀孕对大多数的父母来说是一个快乐的旅程。准父母在产检时最常问的其中一个问题就是宝宝是否正常。今天的主题是产前畸形胎儿的筛查。如果产前筛查显示染色体异常的风险偏高，医生会建议妈妈进行确认性诊断测试。产前筛选检查通常是以超声波扫描和血检的形式进行。传统的产前筛查包括早孕期筛查、中孕期筛查和中孕期系统产前超声检查，俗称大排畸。每一项产前筛选检查都有其不同的灵敏度。这些筛查并不是对所有怀孕的妈妈们都要进行的常规测试。在决定进行产前筛查之前，你的医生会事先详细解释这些事项。